大家好，今天文具电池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这个电茶壶烧水这个维修。这个客户他说听到叭的响一声，然后就不通电了。那我们拆开了以后，就发现这个板这里烧得很严重，包括这边也烧得黑的了，看到了吗？这里烧得很黑了啊。这个是原来是保险丝的。这边这个电阻也烧黑了，这边这个铜箔也烧断了，炸得比较厉害。哦，这里还有个小强呢，估计要么就是小强引起的。我们先看一下，通个电上去，先看一下后面单片机是否正常先。如果正常的话，我们再修前面的，因为有些这边单片机坏了，我们修好前面的也没有用啊，是吧？所以我们修这种小家电的话，如果有这个控制电路的话，我们先试一下。这边低压输出这边这个控制芯片，看看能不能正常，是吧？这个显示屏能正常的话，我们就修前面的。我们把这两条线接到这个电容的这个输出滤波这里来，直接供电，看看它这个显示屏是否正常，这个按键是否正常。现在这个按键是正常的，也能切换。那我们就修好前面的电路，应该这个就 OK 了。那我们先把这个电路板这里连接好，是吧？飞有线，我们飞好线了以后，临时测量一下，看看它这个整流管，看看有没有问题，是吧？看看有没有短路，如果有短路的话，我们就不能通电了。保险丝我们用一根线连着先。这两个角有短路啊，这个角也有短路。那我们拆这个整流桥出来测量一下，测电容这两个角呢是没有短路的。输出是没有短路的，那我们拆整流条出来看看。我们拆出来以后测量一下吧，是吧？有两个角短路了，直通了，对角侧都短路了，那就是这个整流条坏了。那我们更换一个整流条。由于我们有一样的整流条，我们找一个，我们这个整流条比较小，现在我用了一个大的整流条代换它，再也没容易那么容易烧了。现在那我们通电试机看看，如果通电试机正常了以后，我们等一下再清理一下这些积碳。我们看看，现在已经正常了。那我们也可以触摸按键试一下。这种的话，它不带有隔离的话，我们触摸的话，一定要用胶布包好这个手指，防止触电啊。我们现在按，它有反应了，好了，那我们这个电茶壶，那么已经成功修复了。主要估计是那个蟑螂进去引起这个整流条短路的，然后烧掉我们这个铜箔。我们这个维修的话，主要是把原来的铜箔飞线焊接好，然后再更换我们短路的整流条。
第3步呢，就把这些积碳再清理一下，安装好就可以交给客户了。好了，这个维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喜欢文具电子的视频，请你多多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